哎呀，风调雨顺的一天，下了一夜的雨，地面下湿了。我的鞋湿了没有？好像也湿了。起床了。哎呀，哎呀，啊，清爽的早晨。李佳。李佳，过来。我给他滴点这个驱虫药。哎，哎呀，哎，等一下，等一下。驱虫药，第一坨。滴在这个头上。好，进去，进去。这不能开玩笑。先给它关一下。这个电拔了，电已经充满了。呀，摔了。先给它插上去。OK。这个电开关都没有打湿，保护得很好，很安全。本来这个睡袋是收起来的，昨天晚上下雨下得冷，我又把它拿出来盖着的，现在要把它塞进去。哎，哎，好，这是啥？哎呀，好了。现在出发，去往南京纪念馆，去那个纪念馆看一看。那边我们中国最……哎呀，我要去对面那个纪念馆，我也不知道怎么讲，但是一定要去看一看。来到南京，必须要去看一看。下雨的早晨，空气格外明朗，格外清甜。早上的车辆也少。现在去往南京大屠杀纪念馆，离我这里还有30公里。我们现在快马加鞭出发，希望中午之前能够赶到。走在这个龙棉大道上，我有一种不祥的预感。今天的早餐估计吃不了，因为这一路都是绿化。没有看到繁华的集市小镇或者卖早餐的地方，我感觉我肚子现在饿了，因为昨天3点多吃的饭，晚上就没有吃东西了。到今天早上，现在确实有点饿了。昨天晚上睡得还是蛮好的，说蛮好也算不上吧，感觉。本来刚开始上半夜的时候挺好的，下半夜的时候下雨，然后又冷得不得了。我把睡袋放在那个里面藏起来了，然后被吵醒了，也被冻醒了，就把睡袋赶紧拉出来，拉出来之后就盖上，盖上就半天也没睡着。不过后来睡着了，还是睡得蛮香。发现这里有桑葚树，但是这个树上面的桑葚都没有红，
哎呀，可惜呀、可以红，这个红了吗？这个红是红了，但有点烂了感觉。啊，这里都是野生的，非常好呀。只不过没有熟，这个一路的绿化不知道要走多久。这边有一条路，我想进去看看有没有吃的。确实肚子饿了。这里面是进村了还是进什么了？我看一下。哎，别偏，别偏，稍微弄一下摄像头它就偏了。后杨柳，这里还有一个停车场，停车的。听着鸡叫就感觉回到家乡的感觉了。这个鸟语花香的地方，我估计应该没有吃的吧。它这个是一个下坡呀，下坡不能去。等一下我上不来，这应该没有早餐吃，还是别去了。是一个大下坡，这边有路过去，这边过去看一下，这边倒是没有下坡，我看一下这边。这个还有这个什么这个网啊，搞这个铁丝网围起来了。闻不到有早餐的感觉啊。哎，不行，不能去了，到人家家里了。前面有黑社会在那里蹲着，不敢去。哎呀，我的个乖，这个路有点窄。哎，出来。哎呀，好香，香的不得了，香的我都想把它吃掉。这个都是金银花，好香。哇，这个花真的是香啊，香的我真的想吃掉它。哎，帅哥，前面有卖早餐的东西，早餐的位置吗？有啊。骑一段时间。骑到前面有个小区往右拐，这边哦，昨天饿的今天，我要去吃点东西了。我还以为那里是超市，原来那里是一个快递点，就是把快递寄过来就放在那个柜子里，然后大家可以凭着那个收货的那个码呀，在那里扫一扫就可以把那个快递取出来了。原来这边都是这么先进了。哦，那里面是南京大学，中国南科大学，南科呀，哇，我还没看到那个字，它不明显了，南科，哇，哦，刚才看错了，中国药科大学，这里就是大门，那我从那边过来那边是后门，中国药科大学，哇，好牛啊，感觉很牛啊。很霸气。南京生命科技小镇南区，不过这边一路这些小姐姐个个都长得很漂亮啊，天生丽质啊，特别是那个中国药科大学啊那里啊，我看了，但是我没有拍下来。那些哇，那些女生长得腿长人高，然后脸蛋哇，个个端庄励志。非常漂亮，这就叫做上有天堂，下有苏杭。哎，这边是属于南，苏州是在那边啊。不过这边确实也长得很漂亮，这边的女孩子，男生也一样。不过男生我目前还没看到，女生是看到好多。那边那个楼下面就有一个在这，一看就是很漂亮。这边的水土很好，养人啊。江宁区是南京唯一一个 GDP 超过2000亿的一个区，这边旅游资源非常丰富，乡村旅游是江宁的招牌之一呀。来到这边，进入到他们的乡村，就感觉到非常漂亮，非常有那种怎么说，
很有那种欣赏性的那种感觉。但是我还没有去到龙城里面，我看看要不要去。但是我要去南京大屠杀纪念馆，我要去南京。江宁这边村庄我就不想去绕了，因为这边村庄确实是很漂亮。这个小区的快递点非常有特色，然后送外卖的一些小哥啊，他们都不会进小区的，就是把外卖啊送的那个点放在那个柜子里面，好，然后发一个短信，他们自己会下来取，这样也挺好的嘛，也是很好的。很多以前在别的城市好像经常看到一些冲突，是吧？不准外卖员进去，那就这样子设置嘛，你外面弄一个点，对吧？像这样子多好，这个是非常值得推广的，不要去发生冲突嘛。离南京市越来越近，然后这个行驶在这个路上越来越宽广，然后绿化是越来越好。这一下就麻烦了，我走这边路，这里有2个墩子，过得去不？哎呀，怎么没感觉了？希望过得来啊。能过得去吧？过得去。OK。过去，对，哎呀，然后这边又有2个墩子，江宁体育中心，搞得这个像个鸟巢一样搞起来，弄得好漂亮啊！南京工程学院在这里。哎呀，我这一路过来遇到的大学好多呀。接下来我第一次见这个树上是什么果子啊？我看一下，这是什么果子？第一次见，真第一次见。不知道什么树啊，这个果子长得，我还以为是那个枇杷，这不是啊，不是，也不知道是啥，比较特殊，第一次见。啊，终于看到店铺了，一路过来不是大学就是大学。现在前面离南京市还有16公里。这边是这里怎么这么繁华呀？这里是江宁到南京的一个中间，这里应该是还是属于江宁区。这里是放学了，因为现在是中午了。南京市江宁科学院小学。这里是江宁，还是属于江宁。下学了，放学了。直播了吗？啊？直播了吗？是啊，徒步，骑行，对，徒步骑行差不多。从哪里来的？从哪里来的？从武汉出发的。这里面能睡觉？睡觉，对。是打开吗？你要看一下噻。里面能睡觉这么久？1.9米过来。这里面有1.9米。宽度1米几，这长度1.9米。1.9米可以了。啊？可以啊。宽度大概就1米不是。快手还是抖音？我现在是抖音。你买点吃的吧。菜包多少钱一个？2块钱一个。菜包来3个，然后肉包来1个。尝一下南京江宁的味道啊，这个好吃啊，这个菜包。和善盐的3鲜菜包。3鲜菜包啊。对。这个包子还有点贵哦。2块钱一个，好吃。不错。好吃，老板娘。中国名品耶。啊？它是中国名品耶。菜包子。要几个老爷子？5个吗？
要5个菜包呀。嗯。我就在他这个店门口这里，哇，这个豆浆也好喝啊，浓浓的。啊，10块钱来一打6点。嗯，好喝。呀，这个包子也好吃，豆浆也好喝。帅哥人也帅啊！谢谢，老板娘真会说话。哎呀，谢谢谢谢。哎呀，我买了好几个包子，那个包子好吃啊。然后我这个。啊，欢迎下次再来啊。好，谢谢谢谢。好，拜拜。真的好喝。关注一下，来，看看。在路上的比较赛。对。好。好，可以看一下。好。包子还可以，南京的包子，有南京的味道。